大家好，我是红秀。今天呢，带朋友们来认识一种在我们农村呀，既可以当菜吃，又可以拿来入药的植物。我们这里叫它檀活草。檀活草顾名思义啊，它有很好的止咳化痰的这么一个功效。咱先来看一下它的外观吧。你看，它的叶子呢，看起来有点像那个竹子叶的味道，有一点相似哈。整个叶片看起来是绿油油的，特别的养眼。你看这里一大片全部都是这种植物檀活草。这种植物在我们农村是很常见的，田间地头、道路两旁随处可见。在我们农村啊，有些人会摘取这个檀活草的嫩枝嫩头呢，拿来做菜吃，或者是煲汤，都非常的美味。我们既享用了这种野味呢，而且还可以起到一个预防治疗一些疾病的作用，非常的棒。檀活草这种植物呢，其实也可以开花的，它开的花呢是那种紫色的小花，特别的漂亮。现在这些呢还没有开，但是我发现了一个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看到没？这个呢是花夹，里面是含苞待放的，还没有开，是这样子的。你看，每一颗看起来呢都是特别的娇嫩。看起来真的是太诱人了，成片成片的生长，好多呀。这种植物在我们农村啊是很常见的。看这边呢有几棵也是已经开了花的，这种紫色的花，大家认识这种植物吗？你们那里叫这种植物什么名字？都还知道哪些用途呢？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